有，因为我当下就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回答，所以我想说，为了你好，为了我好，所以我就选择承认。你就为了我们好啊？什么意思？就是好在哪里啊？你可以告诉我一下。我喜欢那种搭肩或是推个背这种。你喜欢抓着脖子走路吗？就是这样。对，我喜欢这种被支配的感觉，就是啊。如果有人抓着我的脖子走路，就是很烦耶，就是。所以没有人会抓你的。Hello， 我是 Daisy， 记得加入闹大会员，然后现在 YT 还有热推功能，记得帮我们推起来。耶！欢迎收看酷比闹大学，大家好，我是芭比，悄悄，耶！我们两个虽然认识了很久，但就是我们第一次在闹大一起组合，所以我们刚刚临时想了一个组合的名字，叫做乡巴佬，请大家掌声鼓励，有没有？配上巴佬，哎，芭比的芭佬是老板 BB， 这个老是谁？是大佬的佬的意思，老师的佬。哎，这怎么会有这个同事这样子在挖坑的？叫乡巴佬。那乡巴佬。今天呢，我们要问什么？就要跟你说，晕船小狗大调查。没错，指数啦，就是晕船小狗。今天一样帮大家统计了大概有10点。很容易会让人家感受到晕船的一些点。那因为我们今天刚好比较像是比较不晕代表，然后一个是很晕代表，所以我们就要来问问看信义区的大家有没有那么容易被我们贴上晕船小狗的标签 ，OK？想知道我跟香香到底觉得哪些晕不晕啊？这些东西我们都摆在影片的最后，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看到最后哦。看到最后 ，OK， 好 ，Let's go。再望一下，望，没有你要那个，哎，其实我学个认真的。好啦，我们这集不是疯狗大调查，谢谢。有没有晕船过的经验？应该比恋人经验多。有。对，上面我们这边列了一些的晕船指数大调查，你有比较重的吗？报备照，对，可能今天在干嘛，做了什么，然后可能跟朋友待在一起，然后也会跟我讲这样。那他可能从下面往上排一个这种双下巴的照片，丑照的蛮可爱的，蛮可爱的，对不会觉得很丑就解掉。不会，这个，哎呦，到家跟我说一声。前一阵子有跟一个网友出去，那天他就有讲这句，然后我们后来就变得蛮暧昧的。那还有没有其他的？这个也蛮那个的哎，是不是有一种已经默认的感觉？我会想很多，会想说他为什么不讲，然后所以我们是什么关系？对。那如果他否认的话，你会解掉吗？你们在暧昧，好像就开始有点下头。那如果当下说对啊，是我女朋友，你会觉得很随便吗？好像又有点随便，可以稍微有点模糊，但是又不要那么看不清楚的永远最美。对，朦胧美。这个也好那个，曾经有被叫过什么吗？就可能会被叫贝这种，宝贝的贝。对。如果他是在你的朋友面前，或他的朋友面前跟你说，哎贝，可是他没有跟你告白哦。那不行，表情不要像我刚刚那样啦，很诚恳一点的贝，因为还没确定不能这样子，就是人家面前不要这样。可是讯息可以，讯息可以，对。那因为恭喜你，这样大概有达成6点，对不对？我今天满分是100分，你有60分，我会给你一个晕船小狗的奖。恭喜你达成我们晕船小狗认证。有人会高兴吗？被别人误会你们在一起，他没有急着否认。为什么会很晕？可以送他一首蛋堡的《偷偷》，就在一个的感觉。你猜我猜，那你呢？应该是这个吧。不经意的小事，就感觉那个他要把你说的话放在心里。没有急着否认吧？发生这件事情，你当下会什么样的反应？对，当然就是顺着啊，我也不否认啦，就这样。那他如果同意的话呢？如果同意的话，那就这样啊。可是他还没有跟你告这个白。机会哦。当然啦。会很强哎。会吗？我好像会有点紧张哎。就逃离现场这样子。他逃离了，你会逃离现场？很多目光这样子看着。可是你逃离之后，就他反而认为说，你是不是不喜欢我这样？可是这样有点像公开求婚的，这样就有点利用人群众的压力，公开关系的感觉吗？所以你不喜欢这种方式，你会希望就是你们两个私底下先好好谈好。对啊，我想要这样子。那你会在可能聚会结束之后再问他说，所以刚刚为什么你没否认？要。
要，不会马上问，但是会让子弹飞一回，然后再去问。哦，也要拉扯一下。那没有，因为我当下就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回答，所以我想说为了你好，为了我好，所以我就选择沉默。你就为了我们好啊？什么意思？就是好在哪里啊？你可以告诉我一下。否认的理由可以有100万个，但是不否认的理由就是不能被糊弄过去啊。哦，那这时候你会主动出击吗？啊，那我们就在一起啦。不会，继续弄看看的，继续拉扯。就像这件事情一直发生这样，那就一直不否认够了吧这样子，我就一直问，你也都不回答，这那不样很好行，玩。不能太久。那还有其他的吗？这个吧，记得你不经意提过的小事。哎呦，我觉得这个超晕的哎，聊天之中的过程，大家之间开玩笑，可能会有一些内梗，然后内梗可能是很久以前的事情，有时候我讲出来，大家根本就已经忘记那件事情，结果他记得，是不是这个话题就只有我们2个人聊了？哇塞！就像他刚刚在开录之前，然后我之后还记得他喜欢在冬天然后擦个护唇膏，他记得我喜欢擦护唇膏，好晕，好晕，夸张了。我们已经是好朋友了。哦耶，很棒很棒。他们这边速度有点太快了，我跟不上。早上主动说早安，早上起来妈妈也会跟你说早安啊，会晕吗？妈妈比我晚起，还是其实会晕？妈妈一大早要听到你好晕哦，这样。把你介绍给他的朋友认识，融入他的生活的感觉。传报备照嘛，有把你放在心上，不会先回讯息，也会说一声我在干嘛，我等一下晚点再回。所以这很重要因为他担心你会觉得他是不是消失了这样。记得不经意提起过的小事吧。我顺口说，可能我喜欢吃某样东西，下次跟他见面的时候，他就刚好带了那个东西要给我吃。晕烂。对，虽然这是一个小事情，但是感觉蛮贴心的。有些男生会不会很爱面子，就没有，我刚好经过而已这样。我觉得很可爱。对的，哎呦，真是的，你知道，我知道，好啦，不戳破你的那种感觉。我可以先问一下，你们2个本身会认为自己是晕船仔吗？还好。还好，我也还好，你也还好。那其实这样大概评下来，我觉得接近晕船小狗，但还没有啦，还蛮理智的，还不错，还可以。应该是第一个，第一个，你喜欢主动的女生是吗？蛮晕的。主动这件事本来就会晕。我自己比较被动一点。那有没有其他的？第3个跟第4个，大家会跟你说一声。他跟我讲这句话，你好像把我放在心里的感觉。那第4个有什么小故事？这个我好像还没有遇到，但用想象的就很美好，对，感觉很美好。但是不晕的人比较不能理解。那我可以问一下题外的吗？就如果像是比较接近，可能有点小肢体接触碰到呢？我有遇过，我有一次要去上班，然后他说要载我去上班，就很像我今天要去上班，然后可能又下雨，然后又冷冷的，冷冷的然。后跟你说，我载有点 sweet。那这样讲一讲，应该也是有凑满差不多6个就几个晕船小狗，认证这样，有贴在这里。除了生理期都中了，都中，真的。刚刚是谁说没有？那就还记得你喜欢宝可梦会飞会喷火的女生我最中。哦。你们呢？有没有觉得哪些是会晕的？好像都找到了。都还好，主动跟你说早安还好。不要理他。我妈还会跟我说早安。你同挂的，我早上跟我同挂的。那你呢？没有，都没有，认真。不然就他好勉强哦。报备照。如果给你们选，那个女生传一个她全妆很漂亮的照片跟素颜照，你觉得哪一个比较重？我跟素颜哪个人相信？为什么你们都比较喜欢那种？素颜才是真实的自己啊！说了吧，而且交往就是你要素颜过后，你们之后过一辈子。你高3想交一辈子啊？当然啊，我一向都是纯爱战士认证。你还是看到我的素颜，只是我还是会想要把我好的一面给你看。起床1张，然后化妆1张，晚上回家再1张，再给1张，然后顺便问你说我今天哪里不一样。对，一天4张这样刚刚好啊。跟他们交往好累哦。报备照吧。报备照，不经意的小事，还有别的吗？这个。好，那我们从上刚好这样问下去，互相有自己的小昵称，为什么会觉得很晕？就是因为这些是我可能跟亲近的人才会讲。他会叫你那个称呼，姐妹们会不会也是叫那个称呼？朋友跟暧昧对象叫小名，感觉不同的感觉。对，会小鹿乱撞那种。对。然后姐妹是干嘛叫什么？其他的，你们像刚刚说不经意的小事，你们有曾经被记得过什么小事吗？我可能会说什么车子上很冷之类的，然后他可能一上车就会帮我先自己默默就调好温度。好贴心。那你现在有觉得很冷吗？很冷。我想说我要赶快拿过来给你一下。有晕吗？这个也
简单啦。OK。刚刚也有说报备照，为什么你们会说到报备照？可能会下意识想到你，就跟你讲一下说，哎，我现在在干什么？不用先由你这边去问他说，哎，你在干嘛？他才传给你。那还有没有别的，或者是肢体上的，有没有哪些小举动？我喜欢那种搭肩或是推个背这种。你喜欢抓着脖子走路吗？等一下，什么叫抓着脖子走路？就是还是我跟你示范一下，就是这样子。对，我喜欢这种。为什么不能扶腰？为什么一定要抓脖子？这个感觉不一样，被支配的感觉，就是啊。如果有人抓着我的脖子走路，就是反的，所以没有人会抓你。你们也会喜欢被抓脖子？而且我自己觉得抓脖子不会太多，对，真的，就是一个感觉。那你呢？其他的肢体接触，因为你刚好要分享捏脸嘛，或者是这样抓过来，捏脸还不错哎。OK， 结束啦。耶！今天有碰到你的同类吗？我的同类，我晕船同类。其实我发现还蛮多个跟他很接近哎，就是因为看到10个几乎都是都中的那种。每个都很重，每个都很重。那我跟你讲，你很容易会晕他哦，因为这10个是他出的。真的假的？他的招式。像我们刚刚就有问到一些，就是有一些专属昵称嘛。但我觉得那些专属昵称就是你不能是什么宝贝啊，对，你要是一个小绰号，对，里面不可以有任何爱意的。没错，那个界限边边的，当着别人面叫也 OK， 但是他又会觉得有点不一样。可是会吗？像我有一个就是互相叫大胖，这个听起来就还好。那就真的觉得你胖嘛。这个朋友要小心一点哦。今天其实比较少人讲到的是记得你的生理期，记得的时候不是要直接说你是不是生理期快来，是今天你们出去的时候，然后你们可能点饮料，就说那你今天就不要喝冰的咯，然后他可能自己都不记得自己，对，那个时候就是对。连我自己都不记得的小事，然后对方比我还要更在意的那种感觉。可是我就想喝冰的。那你就痛。我都会说没关系，你点热的，我点冰的，那你可以喝我的。这样就至少你会冷热中和一下，不会在那个状况，然后又都只有冰的。他很会耶，好可怕。没有，这就是观察好不好？观察，撇除掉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些好，有哪一些你们会特别重？我觉得那个被误会在一起，但是没有否认。我之前就有遇过，那个时候是当下对方就直接说，哦，对啊，我女朋友啊。你不会觉得这样有点过了吗？我那时候蛮喜欢的啊，然后我就觉得，哦，所以我现在是他女朋友了。他就是属于一个，他今天很喜欢那个人，然后那个人做什么，对，那个人说什么他都 OK。我就觉得遇到这个男生有一个解法，因为男生朋友间一定会考谁嘛，交女朋友。我就会说，猜啊。这个还不错，好像还不错。然后带一点坏笑，好像还不错。这是他会做的事，这是他会做的事。其实看一看，我觉得比较像威廉有讲的，持续稳聊，我觉得。持续稳聊这东西本身就会中了，因为我几乎我这样教2个吧，都是稳聊来的，不用秒读秒回，但是你可能每一天的早上晚上，或者是你想到的时候都会去跟他分享，我觉得这个就已经很 OK 啦，这就算稳聊一种。你一定不用啊，你一天都 OK。没有，我不行，我也要聊久一点才会那么喜欢对方。那个社会的道德约束而已。我觉得可能就是有一些点打动到我的话，我就会晕得很快。我有那种认识很久才晕的，然后也有不到1个礼拜就晕的。你的脸上就盖满晕船小宝，看眼睛这边全部都是，真的，请直接把它 P 上去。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拍这样类型的影片，也欢迎在下面跟我们分享，你们觉得还有哪些是更晕的行为，或者还想看我跟香香组合，或者跟其他人组合，然后有什么样的影片你们都想看，都欢迎留言敲碗。喜欢这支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留言，然后记得追踪我是芭比，然后香香闹大会员、闹大热推，记得都要推起来，加起来。喜欢呱呱的、喜欢威廉的也可以追一下，自己找，我不会跟你说。还不错，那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要不要转过去用你的脸说拜拜？我要用这个。拜拜。你要可爱的脸，晕船的脸。哇，这算什么？这算什么？这是快要哭的狗。